我们赶上下雨天儿，下大雨，给我打的雨伞。拿着吧。嗯，今天一天都有雨。是。我们出来打点热水。我们这次出行，我们自驾游很少赶上这种雨天，是吧？白天赶上时间。你看，虽然是雨季，但我们很少赶上这种雨天。我们赶上有这么4、5次，好像都是夜里下雨，白天晴天啊。今天白天下雨了，下雨就给我们带来不方便了。你看下雨做饭呐什么的，你看这边做饭，看吗？它还有一个车边站了啊。要没有车边站更不行了。之前我们就是这种 SUV 这种小车。对，就像这个车是吧？我们以前就是这样的，但是一下雨天就不方便了。对，做饭不方便了。你看这都是 SUV 出来玩的。对 SUV 这小车还比较多哈。是，虽然也能做饭，但是就是很不方便。但现在我们就不一样了，我们也换了面包车。车大点的就方便多了。像今天这雨先停不了，咱回去就得在车里做饭。是，在车里做饭就是做点简单的吧，不能炒菜。我们在游客中心打水很方便，我老伴打水去了。走。你看，我们自从换了这个车之后，你看我们刮风下雨也不怕，我们可以在室内做饭，是吧？在车里就能做饭了。你看一会儿我们做点面汤，用这卡式炉用卡式炉，然后放俩鸡蛋，窝俩鸡蛋，早餐我们就吃这个。还有馒头。是，老伴把门开一点，开点缝，门敞一点缝，雨也进不来，敞一点缝隙就行。面汤熟了啊。熟了哈。准备吃饭了啊。你看我老伴做饭麻利，一会儿就熟饭。咱有馒头，一个是荞麦面的，一个是紫米面的，还有咸菜。我们足不出户，不出这个车，我们把饭就做熟了。熟了，吃饭我盛饭。我们在大草原的边上，你看外边大风车不停地转。今天虽然不是星期天，但是来草原天路的人还是不少。你看车辆一辆接一辆的，你说怎么来的人这么多呢？下大雨也都来。风雨无阻，出来玩嘛。是。我们平时把晾晒的衣服，你看我们是这么解决的。我们在车内挂了一个晾衣绳，我们平时把衣服就挂在这个位置。不干的时候没地方就放那儿了。对，这就是临时的措施。另外，我们用电的问题是这么解决的：我们有太阳能板，给移动电源供电。有太阳的时候，我们就给移动电源充电。你看，这就是我们水车带的移动电源，用它给手机呀，或是移动 WiFi 呀，我们给它充电。另外，做水都可以，都没问题。临时用就行。对。看我们后边这个空间，高压锅什么的，行李箱我们放在这个位置。我们的车后就是大草原，我们在这儿，你说要看草原的风景啊，多方便！看什么就太方便了。这就是带给我们每一天的生活。你看大草原围绕着我们，我们在这儿就是不管刮风下雨，因为我们换了这个车，
所以刮风下雨我们都不怕。我们可以在车内做饭，你看睡觉我们也很方便，在这儿不都盛好了，吃吧。床也很宽敞，冻不着，饿不着。我们一会儿就在床边，就这个位置，临时的小餐桌，我们在这儿吃饭。吃饭了。今天因为下雨，我们就暂时不出去了。等吃完饭我们休息一下，等明天可能是大晴天，咱出去转转。今天得下一天了，一天都有雨。明天如果不下雨，我们上草原天路，我们拍一下风景给大家分享。行了，吃吧。我们吃饭了，谢谢大家关注，再见。